认识来，被世人所误。都说人间有情，但是情为何物？真是可笑，连他们人都不知道，或者等他们弄明白了，也许我会再回来。焦蕊贪婪，吃火光面上，世间酒自情，原本竟无一是我沾得的。且泪且饮，血色不归旧时。一游湖岁岁，千载也经也深沉。人生情痴，自顾自是风月两不问。听雪色的人家是水无痕，难得苦海回生。听痴言呢喃，情字凌乱，人生三度下渐远，前世的黄昏。好像有东西在动，真的真的啊！是一只小狐狸，这是哪家的孩子呀？看这架势，是涂山氏的灵狐吧？不像啊，皱巴巴的，眼神也不灵活。这不是还小吗？长大了就好了嘛。我们这青丘山上居然来了只灵狐。我们这青丘山上居然来了这个。不是春天了吗？这不是一个食物满山跑的季节吗？为什么还在饿啊？说不定有吃的了。咦，我就说有吃的。嘿，死兔娘，走开走开，这是小爷我的。涂山氏的灵狐也算没落，倒跑来跟这些俗物抢食吃。你说什么？哼，你分明是看不起我。嘿，不是看不起你，而是完全没把你放在眼里。妙天，我要把你做成青丘山第一号狼皮。涂山当狐狸，你看那边的苏树结果了，
以后你就叫有苏可好？啊，有苏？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有了苏树的果子，不会饿肚子，不会和那些俗不抢食的意思啊。哎，你要骗，你要捉弄我。有苏，有苏，有苏，其实是个很好听的名字啊。臭灵人，想抓住我，下辈子吧。啊，不对，我会活得很久，很久。咦，有苏，你又跑出去了？有苏，你的。就趴在屋外面，尾巴也没收好。哎，我说，你真的是块有千年修为的涂山氏灵狐吗？你管我！林耀天，又是你！你笑什么？我哪里笑？四郎药，又或者血腥拆我的台！小孩子，臭狼叫笑！我要把你丢到后山喂秃鹰，看爪！臭狼妖，喂，我最讨厌别人说我丑。哦，臭狼妖，你。喂，臭狼妖，再过两天我就满1000岁了。你会在吧？我不是一直在。喂，那不一样好不好？我1000岁了。你终于也1000岁了呀。我觉得昨天你还是个小不丁点儿啊。哎呀，一转眼终于成人了，成人了。是啊是啊是啊，妙天，你解脱了。有说。天下无不散之宴席，我们虽然长命，但谁又能一直陪着谁呢？喂，你们谁看见那只狼妖了？我要找他显摆显摆。哼，没有看见。算了，我自己去找。倪傲天，倪傲天。倪傲天，倪傲天，狼妖，狼妖，快来看我的新语吧！倪傲天，倪傲天，丑狼妖，快来看有苏的新语吧！叫你丑狼妖都没有反应。果然是不在了。人间百态，无非是些痴痴缠缠的情事。第一个300年，
我只是单纯的为了口腹之欲而生存的涂山灵狐。再三百年，我修了人圣，可人的七情六欲却怎么也修不到。六百年后，傲天回来，我却要走了。臭，你傲天，你回来了。我回来了，有苏。你傲天还是那身玄衣，眉目清朗的样子，可是我却觉得他变了。狐狸，陪我喝一杯吧。好。你傲天带来了一种叫做酒的液体，过喉心了，一路烧到了肚子。我不习惯喝这种东西，还是觉得西山的泉水比较好。这些年过得还好呢？嗯，习惯就好。哼，有苏果然是长大了。你是不是要走了？嗯，你醉了，我扶你回去吧。人要毕竟殊途，此去好自斟酌。千念妄动，千念妄动。嗯，什么？不，没什么。你此去人间，好自珍重。看着他眼中最后一丝神采暗淡了下去，心自成灰。后来自己也逐渐明白，心自成灰是一种慢慢学会相忘的过程。以后这许多年，你傲天忙着忘情，我学着去爱。肥羊子墨落，总是当时携手处，有变汪头。聚散苦匆匆，此恨无穷。今年花胜去年红，料得明年花更好。兄台可以再往里面避一避吗？好。小心，后面水洼。外面雨虽不大，倒是颇有些烦心，这伞就给了兄台你吧。这人好生奇怪。大伙可有听说
知风阁来了个神秘的会善人。哟，这等汉事，满洛阳城有谁不知？是啊，传言这画师妙笔不凡，所绘的丝罗扇为名不归，情人间只待赠于不归扇，便可结缘欢好。横也思来，竖也思，有人倒是谣传，却想不到竟是真的。城中王公子便是如此，只待赠与不归扇，便可结缘相好。有苏啊，有苏啊，在。咦，是你？我这一路尾随，兄台这才发现。哦，穆公子认得我家画师，原旧穆其名，今日算是得见其人，倒不觉得生分。哈哈哈，如此甚好。来来来，有苏，这位是江南画院穆大人的公子穆福一。公子来拿伞，我来买扇。那就随便看看吧。这知风阁本就是扇庄，外头挂的扇子就有上百，难道这千和公子竟是傻子吗？自己不会看吗？干嘛非眼巴巴的来问？我来是为了买你画的不归扇。那么公子中意的不知是哪家小姐？不归，不归，其实连我自己都不明白为什么会取了这样的名。有苏公子就是这把吧。公子心仪之人是个男子。这他脸疏忽一下就红了，让我想起山里的蔷薇花，不禁动了逗弄之心。怎么，我猜的对是不对？先生，先生切莫胡说，我只是慕名求善。可我画的是姻缘扇呀。行川他只是觉得先生的笔法自然，故此便托你来求善。嗯，对。我在扇面上画了一丛临水的蔷薇，简单上一对逍遥的霞虾米，他看得很认真，一笔一画都画进了他的眼底。我记得倪傲天曾经说过，如果遇见可以相爱的人，宁愿去做那对河中的虾。我以前不是太明白，现在也依然懵懂，只是穆福一给我的感觉就像浅滩里的虾米，大水未来前一直都可以逍遥快乐地活下去。好了，先生怎知行川姓夏？喏，给你，老板那结账，盛会100两。我是狐狸，能掐会算不行吗？洛阳城今年的稀罕事儿可真多，云起山庄的主人和当今圣上的亲姐姐竟结成夫妻，这下可好，打破了百年来武林和朝廷两不相容的局面，真真的奇事啊。可不是，皇家为表诚意竟还拿出浑身解数来风光大驾这位长公主，那场面。是啊是啊，那奢侈光景想必也令好些富商咋舌吧。
传闻还要热闹个整整七日呢。一梳梳到尾，二梳白发齐眉，三梳子孙满堂。公主驾到。臣等恭迎公主。哎呦呦，这吉时已到，新娘子呀，快下轿。公主，小心脚下。真是恭喜庄主，轿天成，轿天成啊！客气客气，同喜同喜，里面请。贺喜庄主，贺喜长公主。客气客气，同喜同喜，里面请。那为期七日的婚礼，可谓洛阳城内近十年的奇观。新郎叫做夏行川，穆府一喜欢的人。我好几次路过云起山庄，下意识的去搜寻一抹淡淡的身影。那个慈善的不归人，只问他一句：扇子可送出去了？行川，行川，穆公子，你果然在这里。行川，行川，你怎么成了现在的样子？行川，鄙人的规矩，一段姻缘若是了了，不论成与不成，不归善都要归还于我。穆先生，您看，我和他还没有结束。我和他怎么可能结束？哎，他行川想是经常把玩这把扇子吧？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我去找他。我倾尽腰力所绘的扇子，到此正好满了九把。你后天说，我不懂得人世间的情。所以我便借着扇子上的妖力吸收各种感情，体会了一番。如今独缺穆府一的这股痴情，若是收回，我在人间的种种就可以化去我千年的天劫，安然返回青丘山。这把扇子我志在必得。穆府一，你这又是何必？他这是机遇不发，加上又淋了雨，我给他开几天药发散发散。那就有劳您了。等他醒了，你好好开解这位兄弟吧。哎，您费心，这是您的枕巾。情不知所起，一往而深，谁知道是什么时候开始的呢？把脉看药，小心照顾着他，这绝对是活了一千年的狐狸赶不出来的事情。世间酒自情，你要听说这就叫情。吃货往灭上，有苏啊，你会栽在哪个字上？说说我动情了，那我便动情了吧。穆府一，来喝药了。
溥仪，你快醒来吧。溥仪，你若不醒来，又能去找谁说个明白？幕府一众是醒了，却好似没发生前段种种似的。我与他同寝同出，每日等他从花园回来，日子过得安稳平淡。我们谁都不曾轻言喜欢二字，维系的感情甚似微妙。而我直到夏行川身死，才明白那缕微妙的感情有多么的淡薄。唉，前世人复活，今生我伤人。听说了没？当朝长公主成了寡妇。哟，王老板，您这话可不能乱说。这我哪敢乱说呀，你没瞧见云栖山庄门口挑起了白灯笼和白绫的扁愁啊？这我可真没瞧仔细，这才成婚几日啊，就生人守了活寡。哎，这你放心，皇帝的女儿不愁嫁呀，你害怕公主没有好去处吗？只是可惜了夏庄主呀，英年早逝。可不是，他这次护着邻国质子回国才遭遇的埋伏，也算是为国捐躯吧。你们说谁死了？云起山庄的夏庄主呀。那庄主可叫夏行川。小哥，你这不是明知故问吗？哟，这青天白日的怎么就下起雨了？这我可得走了。我不义，哎哎，有苏，你这是去哪儿啊？我不义，没有事。我不义，我不义，我不义，没有事。我不义，我不义，我不义。溥仪果然还是走了，他没有说去哪里，可我就是知道他还会再回来。三天后他果然来了，当他重新出现在我面前的时候，我忽然有了恍如隔世的错觉。你，有苏，帮我。好，你要我怎么帮？跟我走。
道长，我带他来了。你说的，只要他来，行程就可活过来。哼，牛鼻子，你是不是要告诉他，用我的狐珠，便可生死人，肉白骨？孽畜，你来祸害人间道的吗？祸害，这从何说起？穆不义，我不怕是人间误我，只求你不要。干嘛？他是狐妖，不是人。杀了他，取他心头热血凝成的狐珠，便可使这人复活。我，星川，他能不能活？星川，你一定要活过来！孽畜，还不现出真身？哼，就凭你！莫福一，快走！再不走，我也护不得你周旋。快走！我不走，我要和行川在一起。你，臭道士，你别逼我！胜负还没分出来呢，你急什么？是吗？我刺中了他！我刺中了他！太。还不现形！我是怎么和你说的？人妖殊途，情念妄动。人妖殊途，情念妄动。人妖殊途，情念。世间殊途，只为体会情之一字，而祸害之说，只不过是那道士的堂皇之词。得到天狐的狐珠，不仅仅是生死人肉白骨那么简单。我不说，只是希望穆福音你懂我。可惜。世间酒自情，浇水贪慢，吃火往面上。我一样都沾不得。你是狼妖？哼！若他还是要我那狐珠。就给了他吧。你还是执迷不悟。孟福一，你过来，我把你要的给你。我再也不欠你的了。行船有救了。你到
底有没有喜欢过我？有救了，有救了！有救了！有苏，我们回家。我是青山上一直盼着太阳东升西落的狐狸，日子一天一天的过，一直叫你傲天的狼妖唤我不归。我常卧在他肩上听他长吁短叹，吟喝着山下浮云变化的世间流传的诗句，只对一句情有独钟：垂杨紫陌落城东，总是当时携手处，知与谁共。